听妈妈的话不代表你孝顺，妈宝就是在讲你，就是在讲你。好，没有人想要承认自己是妈宝，我必须说，那就让我在这边讲，我之前是。那我先讲一下，有追踪我一阵子的人应该都知道，我是一个企业二代。当然，在这个过程当中，我母亲一直想要我去接家庭企业，你毕竟他白手起家，他好不容易做起来，他当然希望我接，这是他的希望。可是我有不同的想法。那在这中间，这个拉扯了非常非常久。过程当中，我的很多信用卡还有我银行账号，其实都挂在公司的底下。我必须说，那时候我非常不尊重我自己，我很想要脱离家业，不过我一直在想说，我到底办不办得到？一直以来，我母亲为我做了这么多，我想要给她一些回馈。那我觉得当一个孝顺的儿子，其实就是要听妈妈的话。我必须说，那时候的我其实过得非常非常的苦。那是直到我最后下定决心，我一定要脱离家业了之后，这一切就开了。我脱离家业的那一刻，当然我信用卡自然而然就没有办法用了，我的银行账号最后只剩多少钱？2000块，你敢相信吗？这就是如果你不听妈妈的话会造成的后果。你的银行账号只会剩2000块。不过那时候我觉得过得很踏实。那我过去我在谈判，我本身就有很多谈判方面的技巧了。可我过去谈判，我都只是在修哦，只是为了去提升我的自尊而去做这件事情。不过当你的银行账号只剩2000块的时候，你的谈判是什么？为了生命谈判。OK， 为了生存而谈判，那我反而变得更厉害，这就是重点。当男人被逼到角落，遇到危机的时候，反而是从危机化为转机。说一个精彩的反败为胜的故事，就通过现在坐在这边跟你讲的故事一样。那很多人在这个过程当中会去批评我说我是一个很不孝顺的儿子，然而我自己知道我是一个什么样的儿子，我不需要外面的眼光去告诉我说我是一个孝顺或是不孝顺的儿子。因为所谓孝顺的儿子主要是心态，这一集我就要再讨论这件事情，就是你与你母亲以及你父亲你爸爸妈妈的关系到底处得如何。你可以很听很听他们的话，非常非常听他们的话，然而什么都听他们的话的话会造成什么样的后果，让我告诉你一下，就是你会开始很恨他们，你会开始埋怨他们，然后那个恨跟埋怨会造成什么样的后果，你会透过什么样的方式执行出来呢？比如说当有叔叔跟阿姨来你们家的时候，然后你的爸爸妈妈可能在说某个故事，这时候你就会默默的翻他们白眼，或是你在深心底里你就会非常不认同他们，或是甚至你会跟你的叔叔以及阿姨或是你的朋友讲你父母的坏话，这个就是你对他们的恨以及埋怨所造成的。就因为你会感觉怎样，你会感觉你的人生不是自己的，感觉是你的爸爸妈妈在控制你的人生，在情绪捆绑你，用那种就是从小到大我把你养大就是为了这 moment， 然后你到现在还不听我的话，你现在是翅膀硬了是不是？ So，各种情绪方面的捆绑造成你埋怨他们，你到最后埋怨到一定的程度，你就会失去对他们的尊重。那一样造成什么样的问题？那就是当你失去对他们的尊重的时候，你对他们说话的语气会不会变得越来越糟糕？你会。尊重父母最好的方式是什么？即使有时候他们说话是错的时候，我们还是要给他们一个台阶下。即使有时候不是我的问题，然后我的妈把我骂一顿，我也说 OK， 妈没关系啊。可是这之前我办不到。在我还没有脱离家业的时候，我在听妈妈的话的时候，当一个乖宝宝听妈妈的话，你看这概念就是从我们的流行文化来的，我们就是要听妈妈的话，听周杰伦的话，才叫孝顺嘛，才叫孝顺嘛，因为周杰伦很听妈妈的话，那是刚好他们的每一颗星星刚好有 align， 就是。周杰伦的兴趣以及他妈妈对他的期望刚好是一条线的，可是大部分的家庭并不是这样。有一些人想要当歌手，可是他的爸爸妈妈希望他当什么？他希望他当医生，这有没有可能？有可能。甚至我可以讲说，大部分的家庭其实都是这样嘛。很多时候会造成家庭的破裂，原因都是因为儿子还有女儿硬去听爸爸妈妈的话，然后到最后因为没有成功，所以这些儿女到最后回去去怪爸爸妈妈说：“我今天会这样子，就是因为你们那时候控制了我的人生。”这是一个很糟糕的现象。身为男人的你，
你必须要开始为你自己的人生负一些责任。你不能整天都怪爸爸妈妈说是因为他们为我做的这些决定，是因为从小到大他们的原生家庭，有多少人会把自己的不成功怪在原生家庭方面？哦，因为我那时候我的爸爸没有在我的身边。哦，那因为那时候我的妈妈对我怎么样？这些都不是一个你不成功的借口。我从小到大我爸也没有在我身边啊，可是我现在在教一群男人如何成为真男人啊，这是怎么一回事？这就是我的心态到底如何？我不会把我当时的不成功，我直接把它怪在我的爸爸妈妈身上。可是如果你一直听你的爸爸妈妈的话的话，你到中周结论，当你觉得你的人生被控制的时候，你自然而然就会把全部的责任都怪在爸妈身上。然后有一些人他宁愿这样，很多时候他可能只是在话语方面的反抗，可是他的行为举止到最后不会砍断嘛，对不对？那个对我来说不是一个 真正方面的孝顺，因为情绪非常重要。也就是说，我的爸爸妈妈到底过得快不快乐？如果你整天都跟他在那边吵架的话，请问你会过一个很快乐的生活吗？不会吗？所以我现在必须要讲，所谓真正的孝顺是什么？真正的孝顺是你的爸爸妈妈有他们的那一套，他们过生活的那一套，他对你的想象就是他觉得你要当医生的话你才有办法成功，对于社会来讲，还有对他们的朋友来讲，他们在看你的时候，他们才会觉得你是一个成功的小孩，这是他们的想象。那或许在20年前确实是这样，然而现在你想，如果想要当一个 YouTuber 的话，谁说当 YouTuber 不能成功？他妈九面靠那边 YouTube 影片就是把一个别墅，这样这样，很夸张啊！詹大卫靠 YouTube 没有搞笑，搞笑。我想讲一件事情，就是你要知道，你的爸爸妈妈也是人，就如同我们上一集我们有讨论到说，女人不是女神，其实你的爸爸妈妈也不是神，所以你爸爸妈妈也有错的时候。那之前有一个牧师有曾经跟我讲一句话，我那时候跟我母亲的关系其实真的不太好，因为我深信底里一直有一个印象，就是我母亲一直跟我讲说，全世界的人都会害你，只有一个人不会害你，就是妈妈。那我从小到大听这句话长大了，我把它画一个等号，画什么样的等号？就是妈妈永远是对的，所以即使我会跟她吵架等等，可是我深信底里还是认为她是对的。所以今天当我创业，那我失败的时候，很多时候是因为很深方面的信念，就是因为妈妈说这个东西不会成功，所以因此它就不会成功。你看这个空板有多深，是直到你把自己砍断的时候，你发现说其实你的妈妈所说的话也有可能是错的哦，也有可能是错的哦。好，就对我来说是一种自由，就 OK。虽然爸爸妈妈他有很多的智慧，他有很多的聪明，他有很多的经验，他人生方面的经验一定比你还要多。但是他所说的话不会每一句话都一定是正确的，这个一定要有认知。那当你有这方面的认知的时候，你比较有办法去分辨说，哎，这句话是正确还是这句话是不正确的。可是一样环绕在当是不正确的时候，你有没有办法给你母亲一个台阶下？你有没有办法给你父亲一个台阶下？不是他是错你就呛他说啊，干，你这是什么东西啊，这态度很糟糕。所以就是当他们错的时候，你有没有办法给他们一个台阶下，其实会决定你们彼此的关系到底如何。即使他要你走这边，可是我的态度是怎么样，就是 OK 妈没关系，就是我相信在十年前或是十五年前这样子做真的会很 OK， 然后也会成功。然而我们现在年代有点不一样，所以我还是会按照我的方式去做这件事情。你看我的态度是非常非常坚定的。有没有给父母尊重？还是有。我的语气其实是给尊重的，就是我有给同理，然后再来我给尊重，然后在最后我搞不好可以给一个承诺说，相信我妈，就是按照这样的方式做的话，我是绝对不会受伤的，我是绝对会 OK 的。因为我们做了非常非常多的 research 以及调查，我们算过了很多的数据，我们相信这一定会成功的，就是要给他很多的保证，然后一拳一拳丢。为什么框架技巧这么重要的原因就在这边，因为你要学会说话，你要学会当人家在丢反对拳的时候，在反对你的时候，你要怎么一拳一拳的来，然后给他一种保障，就是你会 OK， 一切都会很 OK，你的儿子会没事，你的儿子是会成功的，这个才是一个真男人会做出来的事情。真正的孝顺是你在跟你的母亲在互动的时候到底长什么样子，你有办法去同理你的母亲，你有办法去同理你的父亲，那同理他对你的期待以及他想要你成功的渴望，他希望你过一个很好生活，我们可以同理这一块，但我们还是可以去过我们自己的生活，然后给他一个保障，跟他们讲说，就算我没有听你的话的话，无论如何我都还是会爱你，不会因为我没有照着你想要我的这条路走，所以因此我就不爱你，因此我翅膀就硬了，
因此我们就没有连结了。你们听得懂吗？这两个不是分开的，是可以一起的。就我可以过我自己的生活，同时我有办法在情绪方面非常孝顺，我不用什么都听你的。比如说你今天我妈跟我讲说你一定要吃益生菌，可不可以听？可以。这个不是什么好像会去改变我人生的事情，我就它不是在做我职业方面以及情场方面的决定嘛，它只是吃这个可以让你变得更健康，那我就会听他的话。这时候就听妈妈的话，如果他跟你讲要吃益生菌的话OK 就 OK 嘛。可是终究决认要做这个决定的人是谁？是你，是你要去负这个责任。所以当你不成功的时候，跟你的爸爸妈妈一点关系都没有。今天如果我 GX 做不起来的话，是谁的责任？哦，是我，因为你知道吗，就是因为我爸从小就是你知道吗 ？Fuck man， 很多借口你知道吗？很多人很多借口，你知道吗？我现在会忧郁的原因就是因为我阿公的阿公。Fuck， 怎么扯很远？扯太远了 ，OK， 扯太远了。就你必须要知道，身为男人，你必须要为你自己的人生负责，而你孝顺你爸爸妈妈的方式。每一个人孝顺方式不一样，不过有一些最基本的原则，就是首先第一个，不要整天在边跟爸爸妈妈吵架，就是你在跟你母亲在说话的时候要有一定的尊重。然后那时候我还没有脱离家以前，我整天都跟我妈吵架，我能力有到一定程度，然后我觉得我有，可是我觉得我妈也没有给我一定的尊重，所以我们整天我们就是在那边吵来吵去，然后她只要说什么我就会跟她吵，就光一个小小搞不好是益生菌，就是那时候他就叫你说：“哦，妈，你不要烦啊，你懂我意思吗？因为你对他的埋怨会去影响接下来你们的互动。可是你脱离家业的时候，你发现你开始你有办法尊重自己了。OK， 就我为我自己的人生负责的时候，这件事情是一个会让你自由。那当你心房方面有那种自由的时候，你自然而然你就会开始尊重你的爸爸妈妈。即使你的母亲是错，你还是会给他一个台阶下。那我孝顺我妈妈方式，搞不好不是用接家业的方式。可如果今天我的家里有困难的时候，我会不会 hire 一个 CEO 然后去接，然后去盯？我会吗？这是我孝顺方式，可是我不用给全世界知道。好，我现在在拍 camera， 所以我现在有点想在让全世界知道。跟过去我从来没有公开这件事情，原因在这边了。我自己觉得我没有必要去跟我母亲所有的朋友去解释这么多。你要去批判我说，因为我没有接家业，所以我就不孝顺。可是我对于孝顺的定义是完全不一样。我在这边，我要去培养我自己的人脉，我要培养我自己的钱财，我要我有我自己的成就。直到今天，如果我母亲那边如果有出 trouble 有出问题的时候，我身为一个有肩膀的男人，这样子他才无法依靠啊。如果我永远跟家也绑在一起的话，那怎么办？当然，有一些二代，如果是你是自己身心底里很想要去接的话，那很 OK， 因为那个是你想要做的事情，所以你对你爸爸妈不会有任何的埋怨嘛。可是你不能带着埋怨然后去接家业，到最后你家也做不好，然后你家庭也没有处理好啊，就是这样子啊。所以你必须要去解除那方面埋怨，你才会有办法去开始尊重你自己，那他妈去尊重你的母亲和你的父亲，这才是真正的孝顺。然后我说我是二代，所以我们过去当我问到我们家里财产事情的时候，我妈都很敏感，然后这个是真的会发生的。就是你的儿子到一定的年纪的时候，如果你是一个有钱人，你的儿女到一定的年纪的时候，当他们开始来问财产方面的问题的时候，其实它是一个很敏感的议题。接下来这些爸爸妈妈他们就要去想一下说，那我的儿子是为了我财产所以他跟在我身边吗？还是到底是怎么一回事？那我为了解除这方面的困惑，你知道我跟我妈说什么？我说：“来，你不要再告诉我了，我也不想知道财产到底是怎么一回事。”我过去会问，只是因为如果万一有什么事情发生的时候，最好我知道钱都放在哪里。可是我把一件事情讲得很清楚，就是一毛钱都不要留给我。你最好就是把这些钱全部都捐给教会，你一毛钱都不要留给我，我不想要拿你一毛钱。那你相不相信我还是会爱你？那我就用行为举止来去证明说，即使我脱离家业，那我不拿他一毛钱，那我还是爱他，我还是深深深深的爱你妈。这个对我来说才是真正的孝顺，不是一边埋怨你的爸爸妈妈，然后一边在表面做得很漂亮。那个对我来说不是真正的孝顺，因为我相信，当在你埋怨的过程当中，虽然你们在户外、还有社交场合或是家庭聚会，有叔叔、阿姨、阿舅那些人在的时候，你会摆一场秀出来，让大家都离开，在你们自己的屋檐下的时候，你们的感情是绝对不可能会好的，而且没有深入的连结的，你们彼此已经开始不在乎了。
你们只是陷入一个整天都在一个吵架的一个状况，是谁对跟谁错而已，这个不是真正孝顺，你们理解吗？所以大卫哥会特别做这一则，我知道点阅不会高，可是没有关系，我们现在做男人原则的节目，就是因为大卫哥希望透过自己人生所学到的这些功课，可以在一个公开的场合，可以很坦诚的告诉你们说我自己经历过了什么，然后拿自己的故事让你们去学习到说如何成为一个真正的男人。因为我们常常说男人一定要画原则，男人要画原则，那原则的到底有哪一些大家都不清楚，所以我们就做这个节目主要目的在这边。所以到一个很希望你可以成为一个有肩膀为自己的人生负责的高价值男人，今天就开始，就这么简单。然后好好的对待你的爸爸妈妈，你不见得一定要什么都听他们的话，不过绝对要做的是要尊重他们，然后给他们好的情绪，给他们笑容。在脱离家业接下来的6个月，我跟我母亲说早安，她都不跟我说话，她完全不理我。可是你有没有办法承受那方面的压力？就是当你的爸爸妈妈给你脸色的时候，然后你还是面带微笑，然后还是跟他沟通，然后还是跟他打招呼，渐渐的他的那个心房还有他的那个难过，自然而然他就被销毁了。就你身为男人，你愿不愿意做？大部分人不愿意。可是你身为男人，你身为一个儿子，你要孝顺，就在这种关键时刻 critical moment 的时候，你有办法跳出来成为一个真男人，然后去接受这方面的挑战。即使对方给你这样子脸色的时候，你面带微笑，由你当那个引擎去恢复你跟你爸爸以及妈妈的关系。我们每周日呢，我们都会有一个高价值男人的实体活动。如果你有兴趣提升你的魅力以及你的自信的话，无论在情场或是职场方面，我相信各位都会看到很大的提升。如果你喜欢交朋友的话，这活动非常非常的适合你，可以透过以上或是以下的连结报名就行了。好，下次见了，拜。如果你想要成为一位有魅力的高价值男人，欢迎你参加我们举办的 GX 高价值男人实体讲座。我们讨论各种男人有兴趣的议题，聊天技巧、网聊技巧、舞台魅力、谈判技巧等等，现场的气氛肯定超越你的想象。有兴趣的 GX 们，点以上或以下的连结报名就行了，很期待当场看到你。